我满心喜悦地赶到儿子那里，期待着能享受到片刻温馨的家庭时光。老伴去世已经2年，宽敞的房子里空荡荡的，空到能听见自己的回声。墙上的挂钟不停地滴答作响，仿佛在数着我孤独的每一秒。儿子吴华庚在电话中诚恳地说：“妈，您一个人在家会担心，我们也不放心，搬过来和我们住吧，热闹点，也能帮我们照料孙子。”我想着每天能看见儿子豆豆刚上幼儿园的小宝贝，心中的孤寂顿时被对天伦之乐的期待填满了。整理好几件平时常穿的衣服，关好门，把那本藏在箱底不轻易为人知的红色证件拿在手中，然后迈步走向儿子家。社区环境优雅，绿意葱茏，宛如一个迷你的公园。儿子家住在中层，采光极佳，南北通透。一走进门，就被那全新装修的格调吸引了眼球。高挑的欧式吊灯，奢华的真皮沙发，墙上悬挂的抽象现代画，地板光洁的能倒映出人影。从装修风格看得出，花了不少钱才打造出这般豪华的居所。儿媳刘丽萍正敷着面膜，见到我，立刻露出笑容迎了上来，动作轻柔，似怕面膜掉下来似的。妈，您来了，快进屋坐，外面挺热的吧？她接过我手中的行李袋，动作略显用力，指尖轻轻划过，用疑虑的眼神盯着带边，似乎怕脏东西沾上了，然后又迅速绽开一抹热情的笑容，帮我脱鞋。华庚还在路上，马上就到，咱们已经点了几道你喜欢的菜，马上就送来了。他嘴上这么说，眼睛却不自觉地打量我，从头发到鞋子都像是在细细观察，最后目光落在那略显旧的行李箱上，笑容变得有些僵硬。我的心微微一跳，但脸上依然保持镇定，淡然应付：好，好，麻烦你了，丽萍。晚饭时，儿子吴华庚回来了，他看到我，脸上顿时露出开心的笑容，忙前忙后的为我安排。桌上的菜色丰富，基本都是硬菜，饱满诱人。刘丽萍坐在我对面，一边帮孙子夹菜，一边若无其事的提起：妈，您不知道，这年头物价涨得多快，超市随便买点东西就得几百块，小宝上幼儿园，1个月学费都得几千，还有房贷，每个月都像马不停蹄的催着还，生活压力真是压得人喘不过气来。他话音刚落，叹了口气，用眼角余光瞥了我一眼。吴华庚赶忙打圆场：行了，别说这些了，吃饭呢，别让妈操心了。刘丽萍撇了撇嘴，但那份话语如同一根细细的刺，轻轻扎在我心头，却无法表达出来。我当时没有多想，只当这是年轻人习惯性的抱怨生活的重负，谁家不是如此艰难？如今细细回味，才觉得那句话每个字都像是经过精心设计的铺垫，每一个音节都在预示着第2天即将到来的高潮。我本以为这是一幕温馨的含饴弄孙景象，没想到开场便是亲妈也要明算账的现实主义大戏。到底是我太天真，还是这位儿媳太拎得清？第2天，我一大早便起身，年复一年的习惯让我一醒就难以再次入睡。想到要为他们做顿热腾腾的早餐，毕竟来了是客，不能真把自己当成佛爷一样供着，悄悄地走向厨房，打算挽起袖子洗米，却发现锅底冷清的毫无火光，一点烟火气都没有。客厅里，刘丽萍已经起身了，穿着丝绸睡衣，翘着腿悠然坐在餐桌旁，一边慢悠悠地涂着指甲油，一边看着手机追剧，桌上还放着几袋印有快餐店 logo 的纸袋。
见我出来，他抬头轻抬眉毛，语气平淡如水：“妈，醒了，我叫了外卖，马上就能送到，您不用忙活了。”我伸向水龙头的手在空中停顿，心中那点想融入这个家的热情，像被当头泼了一盆冷水。我无声地缩回手，走到餐桌旁坐下，空气中弥漫着一种难以言喻的尴尬和隔阂。外卖果然准时送到，是豆浆油条和小笼包。吴华庚匆匆吃了几口就赶去上班了，家里只剩我、刘丽萍以及在一旁玩耍的小孙子。刘丽萍放下筷子，用餐巾细心地擦了擦嘴角，然后抬头，脸上带着官方般的微笑，看着我开口说道：“妈，既然您也来了，现在家里的人多了，花费肯定会更多。您在这儿常住，我当然欢迎。可是关于生活费这事，您看是不是也？毕竟现在物价上涨，小宝的开销也不少。”他顿了顿，似乎在斟酌措辞，然后露出一副我都是为这个家好的神色。这样吧，每个月给您3000元生活费，也不能算多，主要表达一下心意，咱们省得以后为这些琐事伤和气，您觉得怎么样？他的语气简单自然的像在通知明天小区停水一样，仿佛这一切都是理所应当的天经地义。我握着那碗暖融融的豆浆的手骤然一紧，差点没拿稳。震惊、难以置信，紧接着是心头一阵寒意刺骨。我并非心疼那3000块钱，我的退休金不算特别高，但加上老伴生前留下的积蓄，别说3000，我拿5000都绰绰有余。我所关注的是他那副虚伪的嘴脸，是这种赤裸裸像交易般的口吻。昨天还妈长妈短的喊着，亲热的像个至关重要的贵客，嘘寒问暖，满满的关切。而今天还没舒舒服服坐热了屁股，还没放下手头的事，就开始算起账来了。这变脸的速度，连川剧大师看了都得递根烟。我盯着他的双眸，试图从那刻意修饰的眼神中捕捉一丝玩笑或者害羞的迹象，但一无所获，只有一种冷静，几乎冷冰冰的坦然，仿佛我住在这里，带来的是一大堆麻烦，出点钱便是理所当然的补偿。呵，我一路跋涉千里，从老家赶来，不是为了投靠，而是为了付费入住。我的心仿佛被扔进了冰天雪地的寒窖，彻底冻结了，从内到外都冷得透彻。我沉默了许久，脑海里像有2个小人在激烈争斗。一个小人呢喃着：“算了吧，张秀荣，你都快60了，还能折腾几年？儿子是你唯一的依靠，为了他能忍让吧？都3000块钱了，给了就算，省得他们不高兴，家里闹得一团糟。”而另一个小人则立刻反驳：“凭什么？我辛苦养大的儿子，为他买了房，娶了媳妇，还想在老了时依靠点力，还得先交入场费。这不是钱的问题，这是尊严的问题。今天他要3000，明天还会要5000，将这个口子一打开，以后就会像永远填不满的无底洞。你不能纵容他这个毛病。是啊，这不单是钱的问题，更是尊重的问题。他从未把我当成家人，从未视我为值得尊敬的长辈，而只是将我看作一种必须付费才得以居住的外来客。我的思绪飘回到几年前的那些日子，那时吴华庚和刘丽萍一边谈婚论嫁，最大的难题就是房子。他们刚工作不久，资金紧得要命，别说全款，连首付都筹不足。看到儿子为房子焦虑的神色，我和老伴心头也不是滋味。那时老伴还在，我们俩商量了整夜。第二天，我们拿出了几乎所有的积蓄，再加上老伴的理财，凑够了首付。
但我心里有所戒备，这套房位置极佳，未来肯定升值，不能轻易就交出去。同时，我也担心他们年轻，容易轻视得来不易的财富，得之不珍惜。因此，我以吴华庚的名字买下了这套房，可房产证一直由我保管着。我只告诉他们，咱们老两口帮了大忙，支付了大部分首付，而且贷款由他们自己努力偿还。其实，他们每个月所谓的还贷都是转到我账户，我会把钱原封不动地存在一个专属的存款中，等他们有需要，或者我们老去时再用。这件事只有我和早逝的伴侣心知肚明。吴华庚和刘丽萍一直以为这房子是他们靠双手努力争取来的，只不过首付是父母帮忙凑的。想到这里，我心中的那份犹豫与抵触瞬间散去得一干二净。这座房子是我张秀荣用毕生积蓄换来的，是我养老的保障，也是我坚守尊严的底线。刘丽萍啊，刘丽萍，你以为我只是来打个酱油，却未曾料到这房子的风原来是我自己吹出来的。再也忍不住了。我一生信奉家庭和睦，万事兴旺，但前提是相互尊重。你把我当外人，就别怪我要跟你算一算明细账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那曾让我寒意阵阵的胸腔瞬间变得冰凉，随后涌出一种前所未有的平静与果断。我昂起头，迎上刘丽萍那带着一丝探查与催促的目光，尽力让自己的语气平静如水。3000块吧，这也不是不可以。刘丽萍显得有些没料到我能如此爽快，眼中闪过一丝得意的神色，嘴角微微扬起，犹如战胜了一场毫不费力的胜仗。她大概在心里暗想，老太太怕没有地方待，终于把握住了她的软肋。我没有理会她那些小心思，也不理会她那得意的模样。我缓缓站起身，动作自然从容，不紧不慢，转身走向我的房间。那个房间不大，是家中的次卧，布置简单，只有一个衣柜和一张床。我的行李还堆在角落，只拿出几件换洗衣物。我推开那个带着些许陈旧气息的旧皮箱，这个箱子是从老家带来的，带着沉甸甸的年代感，锁得严严实实。我取出钥匙，发出咔嗒一声，打开了锁扣。箱子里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都是一些念想、老伴的照片，一些旧信件，以及几件我年轻时的压箱底衣服。在最底层压着一个红色的绒布袋子，我小心翼翼地取出那个布袋，缓缓打开，里面静静地躺着一本红色的小册子，房产证。我紧握着那本红本本，转身走向餐厅。刘丽萍还站在那里，脸上的得意还未完全褪去。我走到餐桌旁，没有坐下，而是轻轻将那本红色的房产证放在他面前的桌子上，动作不大，声音不响，但在这寂静的餐厅里却格外清晰响亮。不过，我望着他脸色逐渐变得难看的模样，一字一句，语气平静却坚定，先算算生活费，再谈房租吧。我伸出手指，轻轻点在那本房产证上，语气更重一些。这房子是我买的，房产证上写的也只是我的名字，张秀荣。你们结婚之后已经住了3、4年吧？照这地段的行情，1个月的房租你心里大概有数了吧？先把这几年的房租结算一下可以吗？生活费当然可以，先付房租，毕竟按照市场规则，你住我房子，我吃你饭，总得讲究个先后顺序吧。空气似乎在瞬间凝滞，变得死一般沉闷。刘丽萍的得意神色仿佛被劣质的油彩抹去，瞬间被拨开，露出底下措手不及的本色。她的眼睛猛然睁大，
死死盯着那张红色的房产证，宛如那是一块难以触碰的烫手山芋。他颤抖着双手，几乎像在抢夺般的伸手夺过房产证，迅速掀开来检查。当看到房屋所有权人那一栏清楚地写着张秀荣3个字，加上他身份证号码的附注时，他的脸色经历了一场精彩绝伦的变换，从难以置信的苍白到被揭穿谎言时的震惊，再到无地自容的羞愧，最后定格在扭曲的愤怒与惊恐交织的表情上。他猛然抬头望向我，眼神复杂的像一团乱麻，既有惊疑，又带怨毒，夹杂着一抹难以察觉的恐惧。大概他也想不通，原本在他眼里可以随意操控，甚至需要借助施舍的乡下老太太，竟然才是这套价值数百万的豪宅真正的主人。餐厅内死一般的寂静，只剩窗外偶尔传来的汽车喇叭声格外刺耳，墙上的石英钟滴答作响，每一秒都像敲击在紧绷神经上的锤子。我端起桌上那碗早已变凉的稀饭，用勺子缓缓搅动，随即舀起一勺送入口中。稀饭虽然凉了，但我内心的平静远比表面要深沉许多，有愤怒，也有失望，还有一种尘埃落定的疲惫感。看到他那副像吃了苍蝇似的表情，坦白说，我心中竟生出一丝暗藏的得意。但我也清楚，这只是个开始，真正的对决或许还在后头等待着我去迎接。刘丽萍的嘴唇微微颤抖，2次动了动似想要开口，却最终什么都没说出来。可能是震惊的太厉害，或许是羞愧难当，他猛然把房产证往桌子上一扔，发出一声巨响。这响声吓坏了旁边玩耍的小孙子，立刻打了个冷战。他猛然站起身来，椅子腿在光泽亮丽的瓷砖上发出刺耳的划破声。他一言不发，只是狠狠用目光刺得我心头一紧，然后转身迅速奔回自己的房间，砰的一声将门用力甩上。我清楚，这场冲突远没有结束，那仇似乎真正结下了。自从那房产证的事闹开之后，这个家仿佛被一层无形的冰罩冻结了，冷到极点。刘丽萍不再和我有任何交集，别说叫妈，连一个眼神都没了，视若空气一般，从我身边毫不犹豫地走开，脸上没有任何表情，寒的就像块死冰。饭菜也不再自己做了，要么叫外卖，要么带着孩子直接去他娘家吃，有时甚至连一句招呼都没有。客厅里曾经满是欢快的儿童歌声和他喜爱的电视剧，现在却死寂一片，只剩我和孙子偶尔玩耍时发出的零星笑声。儿子吴华庚夹在中间，成为最难堪的那个人。下班后一进门就能感受到那沉甸甸的压抑氛围。刘丽萍一定在他面前不断煽风点火，把我的不是闹得沸沸扬扬，但我却从他的眼中看出，他是不敢直言质问我。他总是找到空隙，在刘丽萍不在或回房时，悄悄凑到我身边，搓着手，脸色难堪，试图调和局面。妈，他喃喃地开口，欲言又止，眼神却飘忽不定。那丽萍她就是性子直，说话坦率，没啥恶意，您别跟他一般计较，他还年轻，不太懂事。望着他那副犹豫不决，试图两头讨好的模样，我心里叹了口气。我打断他，吴华庚，妈知道你难为情，但这事不是钱的问题，而是起码的尊重。我死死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地说，房子是我和你爸用一辈子的积蓄买的，你可能不知道，我也不想多提，但刘丽萍的态度让我极为寒心。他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一个只会占便宜的累赘，一个住进来得付钱的外人。房租的事
我可以不计较，毕竟你们也住了那么长时间，我还以为你们还在还贷款。但是我话锋一转，语气变得严厉，生活费的事，今后也不要再提。我要出钱，但不能用这种被通知、被索要的方式。若他对长辈连最基本的尊重都没有，这个家再继续待下去也没有意义。吴华庚抬起头，似乎想要辩解，却最终低下头，呐呐地说：“妈，我明白了，我会跟他说的。我这水泥般坚硬的心，不稀罕这些所谓的和稀泥，只能用我那进口的水泥堵得死死的，根本不怕稀释。原则问题上没有中间地带可言。”当我展现出坚决的立场时，刘丽萍不仅没有被我说服，反而激起了他更为阴险的小动作。明面上他不再提出要钱的事，暗处的把戏却一个接一个的上演。每次我去洗手间，他故意把地面弄湿，瓷砖滑得像铺了油，我差点摔倒。每次我把几件衣物丢进洗衣机，他都暗中塞满了他的衣服，还特意选择超长的洗涤时间。在客厅里看电视时，他会突然走到我身旁，把遥控器调到震耳欲聋的音量，然后转身回房关门，将我孤零零地留在噪声中。这些套路既幼稚又恶毒，我的心中充满了怒火，但脸上依然保持平静。我等到卫生间的水干了再进去，或者自己用拖把把地上的水拖干。洗衣机被他占用，便把大件衣物集中带去干洗，小件的我自己用手搓洗。电视声音太大，我就关掉它，然后转身去房里看书，或戴上耳机听新闻。如此应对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我不愿跟他争斗得更激烈，也不想让儿子陷入更尴尬的局面。可是我一味的忍让，却在他眼中变成了软弱。几天的小打小闹持续下来，看到我并无反应，刘丽萍似乎变得越来越不耐烦。有一天晚上，我起夜途中经过他们的卧室，门没关严，流出了一条缝。我听见里面他压低但还是尖锐的声音，他就是故意的，倚老卖老，赖在这里不走，还拿出那破房本来吓唬谁？以为这样就能掌控一切吗？做梦！吴华庚，我跟你说，你若再像个糊涂虫一样偏袒他，这日子就难过了。紧接着，吴华庚轻声劝慰：“好了好了，别再说了，妈在隔壁呢。”他反问：“隔壁算个什么？我就是要让他听见。要是他再自以为是，就该早点滚出去。”我站在门外，只觉得一股寒意直透心底。原来在他心里，我就是个赖着不走，应该滚蛋的存在。玩攻心计吗？小姑娘，年少时我在学校评职称时，还没少见过明枪暗箭呢。这点猫腻根本算不了啥，只不过用在自家人身上的，真是令人心寒。他的小动作无效后，又开始搬救兵。周末，他竟把他的母亲，也就是我那亲家母，叫到家中来，口中还说：“妈，我家人好久没见您了，特地来看看。”实际上是打算借机让他妈来施加压力。亲家母姓王，比我小几岁，保养得相当不错，装扮也流行的有模有样。刚进门，他就拉着我的手，热情的难以自已。哎呀，亲家母，终于见到您了。听丽萍说您今天特意过来的，我心里真替您高兴。您辛苦操劳一辈子，现在退休了，当然该享受一下清闲的日子。他带我到沙发上坐好，细细打量着我，嘴角挂着啧啧的赞赏。您看起来身体真不错，一点都不像快60岁的人。寒暄过后，他的话题慢慢转了个弯。不过啊，亲家母，他轻拍我的手背，语气变得深沉而诚恳。作为长辈，也该多为年轻人着想。
如今这个社会压力那么大，你看吴华庚和丽萍，不仅要抚养孩子，还得还房贷，明显还不知道房贷的真实情况，工作又忙得不可开交，真是太难了。我点了点头，没有多说，只是静静等待他接下来的话。果不其然，他犹豫了片刻，像是在寻找合适的时机，小心翼翼地提起了核心。前几天听丽萍说，您把房产证拿出来了。他紧张地观察我的表情。哎呀，亲家母，您说这是一家人，何必这么计较？那房本放在您手里，说到底也用不上什么，反倒让孩子们心里有点疙瘩。年轻一辈总想拥有一套完全属于自己的家，心里才踏实。他停顿了一下，终于把话题引到桌面上。依我看，您不妨早点把房子过户给吴华庚他们，一方面可以帮您解开心头的疙瘩，另一方面也能让孩子们安心生活，家庭才会更和睦。您说是不是？我心里微微一笑，暗暗嘲笑自己这母女俩的套路一模一样，都是那么拐弯抹角。我脸上依旧保持着得体的微笑，用温和却坚决的语气回应：亲家母，您的想法也不错，不过那个房子是我和老伴留给自己的一份念想，也是我养老的最后依靠。至于过户的事，目前还不打算考虑。我顿了顿，看见他眼中闪过一丝不悦，又接着说：孩子们的安全感，我觉得互相尊重，身心和谐才是最关键的，比那一纸红本本更能给人安全感。您觉得呢？我把这个问题又反问回去，巧妙地堵死了他的所有话题。哎呀，这就是跟家长较量的技巧吗？可惜啊，我这段位还远远比不过随便叫一个外援便能轻松碾压的强度。想用亲情伦理来扑我，门都没有。亲家母见好言相劝毫无用处，脸色立刻变得阴沉下来，嘴角那抹笑容也彻底消失了。刘丽萍一看到他妈没占到便宜，立刻在旁边起哄：妈，您别再跟他废话了，他就是铁了心要算计我们，拿着那破房子当借口，不就是看我们没办法了吗？这心也太狠心了，哪个做母亲的会这么对待儿子媳妇？就是啊，亲家母。亲家母也立刻换了份语气，提高了音调：您这样做也太不讲情义了，吴华庚可是您儿子啊，您怎么能为了一套房子把他们赶出门呢？这要是传出去，别人会怎么看吴华庚？又会怎么议论我们陈家？客厅里的氛围瞬间变得剑拔弩张。儿子吴华庚站在我们中间，额头上冒出细密的汗珠。他望着我，又看向他的媳妇和丈母娘，搓着手，不停重复那几句：妈，您别再说了，有话咱们好好谈。刘丽萍，你也别激动，别再说了。妈，您别生气。他就像个消防员，哪里冒了火就跑去灭火，但火势没扑灭，自己却被烟雾熏得狼狈不堪。在刘丽萍和他妈的联合攻势下，我明显感觉到吴华庚的立场开始动摇。他看我时，眼神里多了一份恳求和无奈。晚上，趁着刘丽萍带孩子去洗澡的空隙，吴华庚再次靠近我，脸上带着几乎哀求的神色，声音低得像蚊子鸣叫：妈，咱们是不是可以暂时放下房子的事，别让这个伤了感情？刘丽萍她其实心地善良，没有坏心眼，只是希望我们的小家庭能平静一点。我望着他，心中渐渐沉了下去，那种失望深到骨子里，让我难以忍受。他不是不懂是非，只是太软弱，只想着用忍让来化解矛盾，就算要牺牲我的感受和尊严，也在所不惜。在他看来，也许家庭和谐比我这个母亲的委屈更重要。
我打断了他，声音里带着疲惫，却又带着坚决。吴华庚，再跟你说一次，妈妈不是想为难你们，可做人要有底线，要懂得分辨善恶。我直视着他的眼睛，当初买房的钱是多少，用了多少钱，都很清楚。这些都是为了谁而花的心血，你心里有数吧？如果你觉得我拿出房产证捍卫自己的底线是错的，是会破坏和气，那我也没话说。如果你觉得你老婆当面向我要生活费，背地里还骂我老不死，该滚蛋，这些都只是刀子嘴豆腐心，那我也可以离开了。这个家，如果你觉得容不下我，妈现在就收拾行李，不会影响你们的生活。我把话说在这里，然后转身回到房间，只留下吴华庚在客厅里愣住了，他的脸色苍白如纸。儿子啊，你这调解者干得真出色，好的让人分不清谁才是亲妈，谁又是在追债。可怜我这心情，既哀怨又愤怒，难道你就如此不争气？也许是我那句我可以走的坚定，让刘丽萍变得更肆无忌惮了。她大概真的以为我只是在虚张声势，或者以为我这把年纪离了儿子儿媳就活不下去，最终一定会低头让步。于是这几天她的行径愈发嚣张起来，故意趁我午休时把电视的声音调到最大，或者用吸尘器在客厅里来回扫，把房间弄得震天响。有时还会联合他的妈，自从上次谈话不欢而散，他就赖在家里帮女儿带娃，两人互相配合，给我难堪的脸色。吃饭时，他们故意挑剔我做的菜，或者在我面前用家乡话聊天，把我当空气一样忽略。他们以为用冷漠和精神折磨能让我屈服，但我表面若无其事，反倒比以前更沉得住气，宁静淡定。他们闹腾，我就回房关门不出，免得跟他们正面冲突。他们对我毫不客气，我就当没看见一样，继续自己的生活。他们嫌饭菜不好，我就自己随便简单吃点，依然心如止水。然而我心中早已暗暗筹划别的打算，我开始悄悄收拾一些重要的东西，将它们整理好，装进旧皮箱里。我联系了许久未曾联系的老朋友，他就住在这个城市。我暗中打听附近有没有合适的小户型出租，不用太大，足够我一个人居住就行。我得提前为自己留出一条退路，不能指望那个胆小如鼠的儿子能真正保护我。就在我暗中准备离开之际，一个突如其来的发现让我彻底下定了决心。那天午后，阳光照耀的恰到好处，我静静地坐在阳台上享受日晒，迷迷糊糊快要滑入梦乡。临近就是主卧的阳台，只有一扇玻璃推拉门将我们分隔开。忽然我听见刘丽萍压低了声音在打电话，阳台门没有关紧，她的声音零散地传入耳中：妈，您尽管放宽心，那老太婆撑不了多久的，我看她就是嘴硬，她还能跑到哪里去？她就那吴华庚一个儿子，不是靠咱们靠谁？哼，他拿出房产证又有什么用？迟早还是吴华庚的身份，等他哪天走了，这房子还是咱们的。我早就打听清楚了，他那死鬼老头当年不过是个普通工人，能留下一点遗产吗？就他那点退休金，根本不足以自己买一套体面的房子，到时他还不是得哭着回来求咱们收留。您放心，我知道怎么应对，先把您稳住，然后慢慢的算计他。我真是不信他还能坚持多久。后面的话我没再听清，我的双手冰凉发抖，血液似乎在瞬间冻结。原来在他心里，我早已变成了该走的人。他不仅算计我的房产，
甚至连我老伴留下的那点念想钱都查得一清二楚。他不是期待我走，是希望我早死。所谓的儿媳，所谓的家人，在他眼中不过是能被利用和算计的工具，是用来榨取利益的存在。一股无法言喻的寒意和愤怒瞬间在我心中激荡。原来这不仅仅是愚蠢，而是一种彻底的坏。还天真的打听我的底细，呵呵，你以为自己在第一层算计，实际上我在更高的空中俯视着你那笨拙的表演。很好，刘丽萍、王亲家母以及我那个不明事理的儿子吴华庚，既然你们不讲义气，我也不打算再看在你们的面子上忍耐了。听着刘丽萍那毒辣的话语，我心中最后一丝对这个家的温情也被全部粉碎，不是心碎，而是恶心至极。所谓的亲情，在他眼里不过是一层蜜糖包裹的毒药，是可以步步算计、精心谋划的利益工具。我决定不再忍让，也无需继续忍耐。第二天是星期六，吴华庚和刘丽萍都不用上班，亲家母自然也在。我像平常一样早起，但没有像之前那样沉默寡言。我去了菜市场，买了一些新鲜的排骨、鱼和蔬菜。回到家门口，我直奔厨房，整整忙了整整一个上午，手艺一如既往的熟练而用心。中午的时候，我准备了一桌丰盛的饭菜，红烧排骨香气四溢，清蒸鲈鱼鲜嫩多汁，几道家常小炒也都色香俱佳。当那阵阵香气飘到客厅时，刘丽萍和他妈都露出了一丝意外的表情。这段时间家里多是点外卖或他们母女随意应付一餐，我几乎没再下厨操劳过。吴华庚显得心情还算不错，似乎觉得我在示弱，赶紧凑过去帮我端盘子。桌上气氛却依旧沉重的令人窒息，空气紧绷的像弦一样。刘丽萍和他妈都低头吃饭，时不时用眼神试探着我的心思。吴华庚试图缓和气氛，讲了几个单位的笑话，但没有人再理会，场面变得异常尴尬。我心平气和，心如止水。这或许是我给这个家，给我那个糊涂儿子最后的团聚时刻。我看着吴华庚，目光扫向坐在对面的那些心怀鬼胎的母女，如果他们能在此刻多留一点清醒，察觉到母女俩那隐藏不住的贪婪与算计，也许家还能留得住一线希望。可惜他们没有，只管里头埋得更低，偶尔偷偷望一眼我，再看一眼刘丽萍，那眼神中满是疲惫和逃避。有些人啊，除非狠得彻底，否则永远不会懂得什么是真正的尊重。既然要翻脸，那就彻底撕破脸，也未尝不是一种解脱。当午餐快结束时，我放下碗筷，用餐巾纸轻拭嘴角，表现得淡然又庄重。客厅里一片静寂，只剩下电视中的广告声在空气中回荡。我微微清了清嗓子，目光平静地扫视在座的三人，我的儿子，我的儿媳，我的亲家母。我将手肘稳稳撑在餐桌上，食指交握，目光像探照灯般从吴华庚苍白的脸上缓缓移到刘丽萍躲闪的眼神，最后落在亲家母僵硬的笑脸上。既然大家都在，有些话我今天就说清楚。刘丽萍的筷子当啷一声掉在碗里，瓷碗在大理石桌面上磕出刺耳的声响。亲家母立刻堆起假笑，眼角的玻尿酸都跟着僵硬的牵动。亲家，有话慢慢说，都是一家人，一家人。我冷笑一声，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快速滑动屏幕，调出银行转账记录。手机屏幕的冷光映在他们脸上。这4年，华庚转给我的房贷，每一笔我都存着。现在卡里一共有56万，
足够你们在郊区付个首付。吴华庚猛地抬头，眼镜滑到鼻尖，露出布满血丝的眼睛。妈，您不是说……我说帮你们还贷，是不想让你们有压力。我将手机屏幕转向他们，指甲重重叩击屏幕。但现在看来，我的好心成了某些人算计的资本。刘丽萍突然跳起来，美甲在阳光下划出尖锐的光。你什么意思？说的好像我们占你便宜一样。这房子本来就是华庚的名字，凭什么？凭这个？我啪地甩出一叠文件，票据与纸张碰撞的声音在客厅炸开。购房合同、装修发票、银行流水整齐排列，每一张都盖着鲜红的公章。首付36万，装修15万，每一笔都是我和你爸的血汗钱。房产证写我的名字，是因为我们早料到会有今天。亲家母的脸涨得通红，像被充气过度的气球。你这是防着自己儿子，哪有这样当妈的？当妈的！我猛地站起身，实木椅子在地板上划出刺耳的声响，震得茶几上的玻璃杯都跟着晃动。我当妈当得够久了，从华庚出生，我哪样没为他打算？你们结婚，我掏空积蓄买房；小宝出生，我主动提出帮忙带孩子。可我得到了什么？我的声音越来越高，压抑多年的委屈如决堤的洪水。是刘丽萍的冷脸，是你们母女的算计，还是华庚的懦弱？我抓起茶几上的相框，里面是吴华庚大学毕业时的照片。为了供你读书，你爸舍不得买新衬衫，我连件像样的羊毛衫都不敢添。现在倒好，养出个白眼狼。吴华庚张了张嘴，喉结上下滚动，最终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指尖摩挲着房产证光滑的封皮。房子我不会过户，但可以给你们一个选择，要么按月付房租，市场价1万2，要么半个月内搬走，56万我也给你们。你做梦！刘丽萍尖叫着抓起桌上的房产证，红色封面在她手中扭曲变形。这房子有华庚的名字，就是我们的。你以为拿几张破纸就能赶走我们，是吗？我从包里掏出律师函，牛皮纸信封上烫金的律所 logo 闪着冷光。这是我咨询过律师的结果。如果你们不配合，我就起诉确权。到时候房子、存款，还有这4年的居住费用。我的话没说完，刘丽萍已经扑过来抢夺律师函。我早有防备，侧身躲开，他扑了个空，高跟鞋卡在地毯边缘，整个人重重摔在地上。水晶吊灯的光洒在他凌乱的头发上，映出他脸上惊恐与愤怒交织的扭曲表情。你疯了！他坐在地上大哭起来，眼泪冲花了精心化的妆。吴华庚，你就看着你妈这么欺负我！吴华庚脸色铁青，突然爆发，一拳砸在茶几上。够了，你们能不能别闹了？他转向我，眼神里满是痛苦。妈，你为什么非要把事情闹成这样？因为我不想再当傻子。我举起房产证，让阳光穿透薄薄的纸张。这房子是我最后的底线，也是我晚年的保障。如果连这点尊严都没有，我宁愿不要这个家。亲家母突然站起来，一把拉起刘丽萍，人造革挎包带子在她胳膊上勒出红痕。走，咱们不跟他一般见识，去找律师，我就不信邪了。他们摔门而去，巨大的声响震得墙上的装饰画都歪了。客厅里只剩下我和吴华庚，他瘫坐在沙发上，双手抱头，像个被抽走灵魂的提线木偶。妈，他抬起头，眼里有泪光闪烁。别说了，我打断他，从抽屉里拿出一个泛黄的笔记本，
上面密密麻麻记着他从小到大的开销。你好好想想，这些年到底是谁在欺负谁？接下来的半个月，家里陷入了冷战。刘丽萍每天在家族群里发长文，配图是小宝哭泣的照片，配文奶奶不要我们了。亲家母则在小区里逢人就说我虐待儿媳，甚至带着几个老街坊堵在我跳广场舞的公园门口，举着自制的横幅。但我不为所动，每天照常去公园跳舞。当那些人举着横幅冲过来时，我摘下墨镜，对着围观群众冷笑：各位想知道真相？我从帆布包里掏出一叠复印件，这是购房合同，这是装修发票，还有银行转账记录。我倒要问问，谁家婆婆给儿子儿媳买房，还要被说成坏人？人群顿时炸开了锅，几个阿姨凑过来仔细查看文件，窃窃私语：哎呦，这老太太不容易啊，可不是，现在的年轻人太不懂事了。亲家母脸色煞白，想抢我手里的文件，被眼疾手快的王阿姨拦住。哎呦，抢什么抢？有理说理。吴华庚夹在中间，两头不是人。他的工作群里开始流传各种八卦，领导找他谈话，问他家庭是不是有困难。他频繁地在我和刘丽萍之间奔走，但每次都无功而返。有次下着暴雨，他浑身湿透地跪在我门前，求我别再闹了。我隔着猫眼看着他，最终还是没开门。终于，在最后期限的前一天，吴华庚带着刘丽萍回来了。刘丽萍明显瘦了一圈，昂贵的名牌包换成了超市购物袋，眼神里没了往日的嚣张。妈，我们决定搬走。吴华庚声音沙哑，额头上还贴着创可贴，不知道是在哪碰的。我点点头，把存有56万的银行卡推过去，密码是华庚的生日。刘丽萍突然哭了起来，鼻涕眼泪糊了一脸。妈，我错了，我不该。别说了，我打断她，从柜子里拿出小宝的绘本和玩具，整整齐齐码在纸箱里。有些话说出口就收不回去了。我转向吴华庚，目光扫过他眼下的青黑。你是我儿子，我永远希望你好，但记住，真正的孝顺不是愚孝，真正的夫妻是相互尊重。他们搬走那天，我没有去送，站在阳台上，看着搬家公司的车缓缓驶出小区，突然想起吴华庚小时候学走路的样子。那时他摇摇晃晃地向我跑来，我张开双臂迎接他。现在他却带着自己的小家庭消失在我的视线里。1个月后，我把房子租了出去。租客是一对年轻情侣，女孩总喜欢在阳台上种多肉植物。我在老城区租了个小公寓，特意选在菜市场楼上。每天清晨，听着楼下此起彼伏的吆喝声，看着晨练的老人打太极，日子过得平淡而充实。偶尔，吴华庚会带着小宝来看我，小宝每次都哭得稀里哗啦，用肉乎乎的小手抱住我的腿。奶奶，你什么时候回家？看着孩子纯真的眼神，我心里还是会疼，但我只是给他擦干净眼泪，拿出提前准备好的乐高积木。小宝乖，咱们搭个大房子好不好？刘丽萍再也没出现过。听说她用那56万付了首付，买了套小房子，但因为月供压力太大，她不得不打2份工。家族里的人渐渐知道了事情真相，曾经帮她说话的亲戚都躲着她走。半年后的家族聚会上，长辈们纷纷拉着我嘘寒问暖。三叔公拍着桌子大骂吴华庚：逆子！看我不打断他的腿！我笑着拦住他：三叔，都过去了。角落里，吴华庚局促地搓着手，想过来又不敢。我端起茶杯轻抿一口，目光扫过满桌佳肴，
突然觉得内心无比平静。曾经以为天塌地陷的事，现在看来不过是过眼云烟。1年后的重阳节，我收到了小宝亲手做的贺卡，歪歪扭扭的字迹写着：“奶奶，我爱你。”我把贺卡贴在冰箱上，每天做饭时都能看到。手机突然弹出家族群消息，是吴华庚发的长文道歉。他详细列出这些年的过错，甚至附上了手写的保证书。群里沉默了许久，大姑第一个回复：“华庚，你妈不容易。”我看着屏幕，嘴角微微上扬，没有回复，只是把手机放进了口袋。